距离温哥华2026年世界杯小组赛的举办还有不到1年的时间，本地酒店已经几乎全部客满，而且价格不菲，超过每晚2500加刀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8月22号周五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从6月13号开始，温哥华总共举办7场比赛，除了加拿大队所在组的5场小组赛以外，还有7月2号的一场32强和7月7号的一场16强比赛。这些日程的当趟酒店已经全部销售一空，每晚酒店价格1000加刀起步。位于温哥华都会区2部的新西敏市夏季音乐与烟花节将于明天下午3点开幕，届时将有现场娱乐表演、小市集、儿童乐园、美食摊位等等。晚上9点在新西敏市码头燃放烟花。新西敏市曾经是 BC 省首府，有英女王的行宫，因此其位于飞沙河的码头也被称为第2码头。本周末爱犬人士还可以到温哥华当趟的耶鲁镇参加1年1度的爱犬节，所谓北美最大的宠物节，活动将于周日上午11点到下午4点在耶鲁镇的大路街举行，各种宠物摊位云集，与各种漂亮的狗狗照相的机会，还有参加宠物表演和赛跑的机会。据央视网报道，北京市宣布将于9月份开展北京首个全国科普月活动，活动以科技改变生活，创新赢得未来为主题，将在北京组织开展近3000场形式多样、内容丰富的科普活动，旨在打造一场全民参与、全域覆盖、全越精彩的科普宣传盛宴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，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